大家好，欢迎收看591健康秀，我是维新。今天要介绍的豪宅位居全台湾最贵地段，一户高达1.7亿元，也是我们第一次要开箱台北市大安区的一级豪宅，拥有千坪基地、烫金门牌，更与台北101相对望。由国际团队联手打造的全动钢石泳池豪邸集美大安花园，经典巨献。豪宅坐落所在体现区域黄金地段，集美大安花园位在台北市大安区大安路上。以全台的豪宅聚落来看，大安区这里的1亿元豪宅建案数最多，密度也最高，一坪上看200万，可以说是豪宅区段之王。敦南、信义、大安3轴黄金交汇的集美大安花园，东涌大安森林公园，西抱台北101，北入东区商圈，南进优质学府。步行4分钟到捷运大安站，车程11分钟至松山机场，万全的机能环境让生活锦上添花。集美大安花园是大安区数十年来最大的都市更新案，实属难得一遇的烫金门牌，与奇美蒲真、信义联勤、仁爱地宝齐聚，构筑大安区壮丽闪烁的豪宅天际线。流利线条对称几何凿刻于花岗岩壁，集美大安花园是承着古典优美，引起摩登纯粹的 Art Deco 建筑，讲求挺直线条与几何元素，向上升腾的动线。15楼以上开始逐层退缩露台空间，可观赏临近敦化南路的林荫大道，以及台北101繁华的大安信义美景。集美大安花园由百年国际的 P&T Group 量身定制，作品遍布全球25个国家，荣获277座国际奖项。闻名全球的地标，还有富丽堂皇的上海和平饭店，典雅贵气的信义区贝拉维塔贵妇百货。而如今，团队也在大安区打造一座全新艺术地标——集美大安花园。看了这么多指标性豪宅，若想被誉为珍稀之作，地段位置、基地面积都必须精心挑选。集美大安花园拥有千坪壮阔基地，前庭退缩达38米，尊荣礼遇从进门开始。专人接待柜台，贴心至上的周全服务。迎宾大厅挑高7.8米，天顶香槟金环灯，光影缭绕如日月星辰，与大理石地壁花纹相互辉映，流露雍容华贵。尊荣84户纯住宅，单层4户配有3部电梯，21层 SRC 钢骨结构，搭配与台北101同级的新日铁制震壁，当地震以及强风来袭时，可以发挥抗震以及消能效果，减缓结构体震动，增强建物稳定度。公设讲求实际精致、典雅不失华美，社区公设比33%，将空间留给最稀有的温水泳池。微风徐徐，荡起一圈圈动人涟漪。蓝白相间马赛克拼接而成的18米游泳池，深藏于长形中庭花园中，以樟树、大叶楠、佳冬常绿乔木为墙，观池畔花色游走四季，居家赏樱赏风，在大城市中专属私人的城堡花园。我们往里头走，眼前是金色调的瓷砖以及木质壁面的交谊厅，搭配整片大面窗，喝杯咖啡的同时，还能饱览草木青翠的植栽美景。往旁一走，就可到健身房跑向阳光，双面采光让充沛暖阳引入室内空间，无论天气晴朗或是大雨盛开，皆可自在奔跑。为之惊艳的亮点不仅如此，集美大安花园从建筑结构、公设空间、庭园造景到灯光造型，皆是礼聘首屈一指的名家团队联手打造，体现豪宅本身条件的稀有珍贵。接下来要开箱的10坪屋是90坪的宽裕格局，一同鉴赏。90坪3+1房，先打开意大利底锐装甲门，水波纹大理石入门玄关，作为落成区以及公领域的分野。越过10墙屏风，往里望穿，映入眼帘的是高雅温润场域，别有洞天。
室内高度近3.5米，前灯藏于天花板里，宛如融成一体，极简利落。隐藏主灯减少空间压迫感，且让室内光线更加均匀分布。客厅面宽达6.4米，回家居于环形沙发，观赏大尺度电视墙的影音娱乐，或是望向落地阳台，尊享大安信义区的繁华市景。如果想让空间多点层次，沙发后方可放置简约金属书架，规划成阅读文学、赏画品茗的书房，让空间及生活都跃升一个档次。随着弧形与线性的韵律设计，客厅旁紧邻着开放式餐厅，大理石8人长桌位居家中核心。想要品尝美食的就在这排坐好，想要展现厨艺的就往后方动线走。长形轻实中岛吧台，多层收纳，万全备料不慌乱。往里步入双排中式厨房，一应俱全，澎湃煮。公领域集中在格局前方，我们现在往后方私领域去看看。集美大安花园3面采光，3房双主卧规划，主卧室的面宽3.5米，长形格局，大面窗引入星辰阳光。浅色系床铺居中，辅以绒质床头，增添一抹雍容仪式感。转弯进入更衣室，双排悬吊收纳，外加精品柜。足够收纳空间，方能容下一身精品华服与璀璨光芒。好的仪容拉高美的体现，双人洗手面台，早晨打理不忙乱，晨间淋浴或者是夜晚泡澡，皆是私密时光的舒适享受。而次卧室的尺度也不遑多让，入门走道设置收纳柜，向里走双人床置中，一侧长形书桌及沙发椅。另一侧更衣室，活动空间范围仍绰绰有余。集美大安花园的客群多为企业主、高阶主管以及医生，也有许多父母会买给2代作为家族传世宅。这间食品屋比较属于年轻简约的风格，听说另外一间更是经典大气，一起去看一下。同样90平3+1房，入门一侧是独立隐藏衣帽间，专属收藏，整洁收纳。而从开放式玄关往里头走，迎面而来的是宽敞明亮的公领域。客厅、餐厅、书房3处串联，深度长达9.8米，展现霸气尺度。客厅前侧是石材壁面电视墙及顶天精品展示柜，珍藏那年的时光与好酒。后侧则是规划开放式书房，不论是作画或是品鉴艺术品，空间运用自如。拥有了舒服的格局和氛围，品质的追求更要讲究细节。顶级日系 YKK 气密窗搭配22mm low E 玻璃，噪音灰尘化为浮云，让在外奋力一搏的你回家养生养心。圆桌寓意代表团团圆圆，平日是摆放6人圆桌，如果3代同堂或是亲朋好友造访，就换个大张的，空间依然容纳得下。被这间公领域的尺度惊艳了吗？我们往后方走，看看私领域格局。进入主卧走道，一旁就是独立更衣室，3面收纳柜体设计，让昂贵饰品有归属，高级定制有舞台。数个移动式镜面，让每个角度都周全顾及。LED 镜面梳妆，灯光点缀更显韵味。转个身，浅灰色大床矗立于木质地板。主卧面宽3.5米，床头柜陈设于两侧，长形格局依旧宽广。其他间卧室米白基底空间与浅色木质柜，一同衬托出光与影的韵律，尽显优雅大气。看完今天的接下来分享一下我的心得。集美大安花园位处豪宅齐聚的台北市大安区，是大安区数十年来最大的都更案。在该区域拥有近1000坪基地、宽裕格局以及烫金门牌，实属难得一见的豪宅产品。左向大安森林公园，右往东区商圈，在环境、学区、交通发展上都相当成熟亮眼。只是建案位处精华地段，基地临近旧社区，
部分市容景观较老旧，但仍不影响生活品质。集美大安花园是由名家大师以及享誉全球的 P&T Group 联手打造，是大安区内稀有的全动钢石泳池好底，从结构工法到美学设计都讲求顶规水准。室内格局3面采光，3+1房双主卧规划，在公司领域的尺度上皆相当宽裕。建安目前每坪开价170到180万元，仅提供90坪产品，坪数选择相对单一，建议观众朋友可以亲自到现场了解一下。今天的建安看房社就到这边，有兴趣的朋友欢迎到591新建案了解更多资讯。除了有全台最齐全的在线建案之外，更有丰富便捷的功能等你探索。另外，别忘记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。有任何优缺点想讨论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你的看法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